吧，环境好。你看，这儿空气好，是吧？绿化也好，哎，热闹，它不会孤单了，是吧？来，哎呀，豆豆，你看这棵大树不错，大树底下好乘凉，好吗？哎，就这儿吧。我觉得这儿不好。怎么不好？多热闹啊！这么多人都在野炊，我觉得我的邹也没法好好安息。那我们换个地方。对，邹也得安息。走。是不挺好？嗯，你要什么意见？咱就在这儿吧。哎，这儿风景不错啊。豆豆，你看这儿多好啊，是吧？风景秀丽的，啊，哎，这儿好，有两棵树，跟它作伴儿，我觉得这儿不错，啊，麦子，哎，这儿的土素。这有水。有水好啊，我们中国有句老话是水为财，有水好。我觉得这不好。为什么呀？这雨季水都涨上来，不把邹雨淹了。而邹雨的那我们换个地儿。嘟嘟，嘟嘟，你等等我。嘟嘟，哎，等我会儿。哪儿啊？就这儿吧。啊，这儿啊，挺好的。好，我也觉得挺好。那我挖了。
道歉，我不是跟你道过歉了吗？行，杜朵，我再次向你道歉，对不起，不是给我，是给邹姨。杜朵，我们从一开始你就一直在戏弄我，折腾我。 我不跟你计较，是因为我知道，你伤心。可是邹毅不是我故意弄死的，我也一直在想方设法的讨你开心。好，办葬礼可以办了，对吧？我跑遍整个城，我给你想买一条一模一样的还给你，我让你原谅我。可是有什么用啊？我把你爸电死了，找一个一模一样男的给你当爸，你乐意啊？你在说什么呢你？ 对不起啊，杜朵。杜朵，杜朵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杜朵，杜朵。